听说陆少将军剑法出众，是百年难遇的将才，你若今天废了你这条胳膊，不知是否还能统兵打仗呢？这姑娘能否留一命，就看陆少将军如何表现了。臣受之有愧。平身。爱卿啊，不必谦虚，你立的可是赫赫战功啊，不必封赏。如果朕不封赏你，这事儿传出去，天下人都会骂朕薄情寡义的。没关系，你想要什么说出来。朕乃大臣，一国之君，难道你还担心朕满足不了你吗？臣本就是一汉夫武将，别无他求。父母年迈，臣只愿能回陆府陪伴双亲一段时日，尽尽孝道。好，朕便依你之言。谢陛下。平身吧。